书上说吃苦要趁早，书上还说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，受不了受不了。哎，狗剩子今天怎么有空在门口晒太阳啊？嗨，别提了，真他舅舅的晦气，不就拆了个柜吗？把我打出来让我当看门狗。这么些天过去了，我用不懈的努力和汗水才换来了跳舞时的一席之地。你们以为我喜欢跳这个广场舞吗？啊，不是的，我就是凑个热闹。刚才是谁欺负我儿子了？给我出来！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，我看你们是吃了雄鸡包子胆了。今天我就把话撂这儿啊，再有下回，我弄死你们！哥们儿，咱俩沾亲的，你听我说，你我妈妈的老公是你爸爸。你不能打我。不是，就这，这钓一上午了，就钓这两条鱼啊？得，我也不偷你的了，你自己留着吃吧啊。我老弟因为沉迷于游戏，手机被老妈摔了，但他还是凭借这样残破的手机打上了王者。我服了，我服了还不行吗？为啥每次带你出来吃饭都不高兴啊？只顾自己吃不管我，这什么东西？二彪子，你看我这个手指头啊，我今天给你变个魔术，盯紧我这个手指啊，不要眨眼睛。接下来就是见面就吃吃老大。我的个妈呀，那还在那舔呢，臭不臭啊？我最近感冒了，闻着没啥味儿啊。嗯，就是有点辣眼啊。这是我从小养大的两个义子，我现在是左雄狮右花虎，我看谁敢惹我。快摸快摸，看是不是字母。完蛋玩意儿，还想什么，扔了吧。这把我看没戏了啊，你这牌虎瞎了。能给我点个赞不？能点不？玩手机的成年人都放下了手机，喜欢打闹的孩子们也都安静了下来，因为现在放映的这部片子老少通吃。很明显这个妹子已经掌握了台球的核心要领，大力出奇迹，你只管出力，其他的交给天意。他是的，又给我打我，你得替我做主啊。他们狗很多，我弄不过，你得帮帮我。我顶不住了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。大傻狗又能过来啊？什么？来来来，你再给我骂一句。来，我跟你闹着玩呢。实在吃不下了，藏起来，藏起来。哎呀，藏那玩意儿干嘛？我还没吃饱呢。我吃了算了。日影，喂，你管不管？我那个日手下来，我留着过年吃的。一加一等于三，一加一是不是等于三？得，别说了，别说了。本喵对你很失望。这个画面太真实了，俊男靓女串成串，只有肥宅单身汉，扎铁了老心。今天带我朋友去蹦迪，他蹦迪的姿势给我惊到了，这不是奥特曼的大招吗？奥特之光。这孩子是个苗子，长大了不是包工头就是煤老板，答应我以后不要拖欠工人工资好吗？我已经把这个臭小子赶走了，你以后离他远点，听到没？他对你不怀好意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会保护你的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你的守护兽了。谁要是敢欺负你，他们试试。来，这边，这有只长颈鹿，来给我拍张照片，拍着它，滚一边去，啥事也不带，拍个屁拍。兄弟，你家狗有这技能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你不是会拉二胡吗？你把它带到天桥底下，你负责拉，它负责爬，这肯定马上能发家。哎呀，我以前怎么没有发现啊？我的肌肉这么发达吗？那我还怕什么隔壁老黑啊？他应该怕我。来呀，你起来呀，起来打一架！你生病了，我趁你病要你命，看不看？兄弟，我闹着玩的，我闹着玩的。路过的大山人们呢，行行好吧，给点吃的。我已经不好意思啊，笑场了，重来。这位大哥以前是在工地抡大水的，后来家里拆迁了，身价上来的太快了，气质一时半会儿没跟上，可以理解啊，可以理解。大黑啊，为什么老是拴着你，而且其他狗看到你都躲着你啊？你还不知道吧，我有精神病，我发作的时候啊，六亲不认，逮谁咬谁。我打扰了，打扰了啊。哎呀，
今天让我碰到了啊！这荒山野岭就咱们俩，嘿嘿，跟我回去当药材夫人啊！我跟你讲啊，小爷我看上你是你的福气，你别不知道好歹啊！咱都同款人，行不行？你说句话。嘿，我问半天了，行不行？你说句话呀你！你说不说？你说不说？无聊让人还学会了自己逗自己玩，自我陶醉，屏蔽外界，简称自闭。你谁呀？干嘛的？离这地方远一点啊！该干啥干啥去！嘿，非得让我骂你啊！叮叮叮，当当当当当当，越野车，越野，我要越野越野！哎呀，我去！得劲不，小白？是不是？这舒服不？哎，得劲不？舒服！我现在给你挠啊！待会儿你舒服了，你给我也挠一下啊！我的个妈呀，这哪来这么多猫啊？得亏他们还小，得亏我个儿大，不然这会儿我估计都没命了。狗熊子，看看我手里的好吃的没有，你往后坐好，我看你能不能接住啊。我走，我还没扔呢，来看我这儿，接着。你蠢，你真蠢。我朋友家的这条狗每次进来我都这个表情，他是不是感觉自己长得挺好看啊？这都哪来的自信啊，长得跟蛤蟆精似的。好，听我口令，倒倒倒倒，再倒，继续倒倒。好，停停停，我让你停了，你聋了你？别不开心了，高兴点，弄点零食吃啊。磨牙棒呢？要么我带你出去玩。哎，行行。哎呦我的妈。超市里面的我就不说了啊，现在大爷大妈们的身手还有一个正常人吗？你就除了公交车上面的有一个算我输。老婆第一次烧饭不是太成功，这个我可以理解，但是这点让我想不明白啊，这是怎么做到把饭烧成碗呢？最关键的是竟然还有一丝丝瓷器的光泽，我去，不可思议。哥们儿，我注意你半天了，你肯定有不对劲的地方，否则这狗没有理由老跟着你啊。老实说吧，你是不是上厕所没擦屁股？看到这个视频我沉默了，年近七旬的大爷何以如此阔绰？他靠的什么？他靠的是低保和养老金啊。你瞅瞅你，你瞅瞅你的肚子，作为一个男的你这么大肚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怀孕了呢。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，现在哪个老爷们没点肚子，大惊小怪的。今天是二位新人大喜的日子，高朋满座，我说怎么感觉桌子底下有动静啊？那个，这位兄弟你怎么进来的？你别给我挤门弄眼的，你随礼了吗？快快快，你别挤我，让一让一让，我先洗个澡啊。你们不用管我，你们吃你们的，我先泡个牛奶浴。其实这种跟狗子掰手腕的游戏我不建议大家尝试，你看这狗龇嘴獠牙的，很明显玩不起，你要敢扔它就敢咬你。所谓富贵险中求，我佩服这狗子的勇气，搞得好吃顿饱饭，搞不好的话让老虎吃顿饱饭。哎呀，不是这个垫子，这个垫子你上次尿过了，不信你闻闻啊。这个味儿。我去你的，你个老黑蛋，丑八怪啊！就你长得白，就你长得白，我呸！你看什么看？你笑什么？没见过打架？呸！滚！让你上次治我，这次该我治你了！哈哈哈哈！我看你能跑到哪儿去？你跑啊，你跑啊！你越跑，我越兴奋！哈哈哈！大哥，拜托你能不能正常一点啊？你都吓坏老年人了，这些器材是给我们锻炼身体。放松用的，你跑这儿发泄来了。我转完了，该你了。你看着我转的怎么样？我决定拜你为师。哎哎哎，使不得使不得。今天回家路上看到了，兄弟，你这车后腿是个假肢啊！这一路上我就没见他动弹过一下，回去赶紧给这车检查检查吧啊！八成得脑血栓了。今天是我减肥第20天，我看看瘦了多少。哎呀，又胖了5斤。兄弟啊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你那是奔跳高去的吗？啊，我都不好意思拆穿你。中间虽然秃了，但四周还算茂盛，咱们充分发挥一方有难八方支援的精神，采用农村包围城市的手法，让大爷重新找回自信。狗剩子吃饭了。哟，今饭这么早啊？等着啊，等公车就下来。啊，臭臭臭臭，你给我看清楚了，这是我的尾巴，来玩啊？怎么不玩了？个小犊子，脸给你打歪。